要先算盘彻底打歪，自己本想腾笼换鸟，直接用人海战术干掉加拿大，却不料对方早有准备。一看印度人真的要来，卡尼也是放大招了，当场紧闭大门，把态度甩到桌面上。印度人不仅不能来，还要赶紧走，一条红线反手拦住了 63% 的申请。不愿再被薅羊毛，加拿大直接对印度人关上大门，遣返人数暴涨，庇护申请被拒，热衷往外跑的印度这下天塌了。2025年年底，莫迪政府做出一项重要决定，将海外移民发展成国家级核心战略。简单来说，就是国家主动统筹，大规模向全球输出本国人口。据印度劳工部统计，印度近几十年海外人口外流持续暴涨，范围涵盖务工、求学、定居等特定人群，人数也从最开始的几十万人暴涨至每年数百万人。而莫迪政府之所以要把海外人口输出当国家级核心战略，显然是算了一笔账。大规模对外输送国民，既能缓解国内失业与人口过剩问题，还能带回源源不断的侨汇外汇，可谓是一举多得。但显然计划赶不上变化，多个印度人热衷移民的主流国家，还没等印度政府美梦成真，就直接对印度人关上了入境大门。目前新西兰正大幅抬高印度技术移民准入门槛与留学资金担保标准，应急庇护申请获批率从早年的 15% 降至 1.4%。美国则收紧 H1B 工签，抬高薪资门槛，削减配额。印度留学生 F1 签证拒签率飙升至 61%， 年度遣返印度滞留人员近10万人。加拿大管控力度丝毫不弱，撤销印度留学生快速签证通道，严审学历、存款证明与留学真实目的。应急庇护申请 63% 被拒，遣返者数量3年暴涨 234%。为何加拿大管控这么严呢？其实加拿大也是无奈，近10几年因加拿大持续开放移民渠道，附加的印度留学生移民人数连年暴涨，随后更是发展出了完整的移民灰色产业链。申请人只要缴纳一笔高额费用，中介就能伪造录取通知、存款证明、学历材料，借学生签入境，后续再借政策漏洞申请永久居留。到目前，印度裔永久居民与临时居民已突破500万，占加拿大总人口的 12%， 且已经成为加拿大规模最大、增长速度最快的外来移民群体。而这种移民热潮带来的负面影响十分显著。别忘了，当前全球经济进入低速增长承压期，加拿大也是一样，因经济增长缓慢、产业矛盾突出，正面临就业紧张、福利体制难以为继等社会问题。而持续涌入的印度移民，除了挤压本土就业岗位、压制薪资上涨，还过度消耗医疗、教育、住房公共资源，直接影响了本土居民的权益与生活质量。除此之外，因种族隔阂与文化割裂，本土民众反移民情绪不断滋生，不同族群间的双向歧视、对立冲突频繁上演，直接加剧了加拿大全社会的对立意识。当前全球多国，尤其是美西方，正在全方位、系统性收紧移民政策。美国层面自特朗普上台后，直接强化边境管控，抬高工签与庇护门槛，严控无证移民。德国更是加大遣返力度，废除快速入籍法案并压缩难民接纳规模。法国已出台新版严苛移民法案，延长无证移民居留时限，并收紧多项福利。由此可见，经济下行趋势下，多国首目标是优先保障本国民众权益，而苦印度移民久矣的加拿大自然也要抓住时机，摆脱被印度持续薅羊毛的处境。所以当前加拿大严查签证材料造假、虚假庇护申请，驳回大量印度籍存疑学签、工签与难民诉求，并加大遣返力度，只是个开始。后续印度再想借留学、临时劳工、人道庇护等渠道移民加拿大，难度将大幅攀升，附加人数也将出现断崖式衰退。当然，加拿大只是各国集中收紧对印度移民准入的缩影，美国、澳大利亚等传统移民国家正同步收紧低成本移民路径，印度的移民热正被迫踩下刹车。这么来看，莫迪政府的人口对外输出战略恐要泡汤，而这也揭露了最现实的一点，绝大多数国家需要的
是能为自身带来利益的移民，例如高端技术人才、留学生，而不是靠造假渠道入境、挤占本国民生资源的普通移民。